大家好，我们呢是这样的，我们是一个小组，是好多这个活动家组成的。我们这个用今天的眼光研究了这个让州害死的这个情况。当然呢是和当时他所处的时代相比，当时呢他被这个暗杀了，而且当时是处在一战爆发前期。女士们、先生们，我们今天为什么要在这儿聚集在一起？这个金州五国为什么要建立一个新的范式？为什么要有这些非常现实的这个基础设施建设，而且很快的在世界传播开了？这个实际上只是一种观念的问题，一个小的观念，这个尽管它非常小。这种观念的话，它正在让人们站起来，正在这个搬动大山，正在改变我们的这个世界。比如说中国的这个登月计划和中国的新丝路的计划，这种观念、这种设想，在那种太务实的思想当中是不可能产生的。在那种务实的就像西方这个领导人那样的务实的精神，它是不可能产生这种思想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已经被编了程序，他们只能在既定的系统里、体系里边这个去发展。他们有他们的地缘政治、他们的债务、他们的这个统治被政治关系的这种模式。他们这种西方社会只能是按照他们所看见的东西，按现有的现状去思考。女士们、先生们，所以呢，没有这个想象，没有精神的力量，没有超越现在，没有超越物质的这种设想的能力的话，我们呢就没有未来。我们的这个文明的意义就在于呢，要给他一种理想，给他一种无限这种精神。那么，因为我们现在都生活在这种追求物质的反文化当中，把这个人变成了一个动物，只有他的这个情感和这个感官才重要。在这儿呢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在法国呢是怀疑的一个国家，就是法国。那么这种动物化的这种，那么他呢只知道这个数学抽象和这个分析，因为法国人是喜欢发牢骚，但是呢很少行动。总之呢，为了让人能够恢复他的人文精神，能够给他这个变革的这精神，就是必须让他的情绪和理智和和谐恢复起来，要给他想象的能力。这个艺术正好起到这种作用。这个席勒就是说的真的好，而且呢，这也是哲学和科学的这个作用。像这个莱布尼茨就是这样做的。但是是否也可以从政治的角度去做呢？我的回答是的，可以。那么最好的例子呢，就是让州害死他的这个哲学战斗，他呢就直接受到了莱布尼茨和希勒的这个启发。让州害死呢，他呢被暗杀，就因为他想阻止一战的发生。这个一战是帝国列强之间。这个一场战争，他们呢，因为当时正在形成一种新的这个联盟，为和平、为这个世界稳定，所以英帝国他就不愿意，因为在刚开始的话，法国、俄罗斯和德国在一些出色政治家的领导下，因为当时他们有一个西伯利亚这个横向的一个计划，他们也开始在设想一个新的这个丝绸之路。但是呢，那时候就出现了这个黑云压城的局面。这个来到法国之后的话，之后呢，又在1930年扩大到意大利和这个德国。就像让州害死说过的，资本主义酝酿战争，正如乌云酝酿雷雨一样。让害死呢是1859年出生的，那个时候呢正好是这个达尔文写了《物种起源》。达尔文呢当时阐述了这个进化论的理论，但是这种适者生存的理论呢，好像正好为那个当时的这个帝国主义提供了一种理论基础，也就是说，优者胜，劣者淘汰。在他之前的话，还有一个戈宾诺是一个法国人，他呢发表了一个文章叫做《论人种不平等》。
所以呢，从19世纪末开始起，我们就看到呢，在法国，在知识界里头就出现一种这个时髦，就是说来人种按照这个人的外表来给人种分类。所以呢，当时一个左派的人类学家，叫拉布什，他就量人的头骨。然后呢，他就写了一个书，叫《亚利安人的社会作用》，而且这个书呢，就成了那个纳粹的一个理论基础。他是这么说的，他说不存在人权，就像不存在牛权一样，牛是被人吃的，只有力量。那个博爱，可以，但是呢，是败者是为寇。这个生命只有靠死亡来维持，只有去杀戮才能够生存。那么这些理论的共同点是什么呢？他呢，因为他酝酿了这个反犹和这个法国之后的报复德国的那种精神。他们呢是把人看成一种物质，好像只有肉体，只有有机质，只有和世界的这个物理关系，世界也变成抽象的了。他那个否认了他的这个变革、发现和创造的能力、超越的能力。还有当时呢，还有一个实证主义，当时盛行一时，是当时一个叫Le Augonte的一个社会学家这个说的。他说呢，把历史分隔成一些时期。也就是说，不考虑到否定人的意志和思想。他说有三个这个时期，有2个是叫幼稚期，还有一个神学期，还有第3个时期呢是这个实证时期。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有这个启蒙的科学的这个出现。从牛顿开始的话，就认为呢，这种科学只是物质的社会，不存在神，不存在感官，所以人呢是混乱的，所以只能用这个模糊的方式去理解它。那么只能把一些事实给它累积在一起，用人感官去感觉它。总之呢，就不存在观念，不存在设想。所以呢，这个事情的缘由你不可能了解它，你就不可能有深刻的发想。因为如果这样的话，连万有引力也不可以发现了，因为万有引力是你的感官感觉不到的。所以呢，根据这种看法的话，我们不可能改变世界。但是在Jaurès这个时期的话，当时他的这个工人党和这个他的周围的人就深受其害。这个呢，对革命者来讲呢，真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对Jules Ferry而言，他呢，Jules Ferry因为捍卫了世俗学校的这种概念，他是这么说的：他说，我们不是对现实来造反。我们不可能，我们用可能的现实，不可能用可能的现实去取代现实。那么，这个是一种不可取得胜利的这个斗争。对这个马克思主义来讲也一样，他们因为捍卫历史的唯物论，因为他们认为呢，只有他自身的逻辑，所以的话，他们让这个人和无产者只能成为力量和阶级斗争的对象。在这种前提下，进步是不可能的。而且是要否定进步，所以到1911年，所以呢，Maurras这是极右派啊，还有Sorel，他是一个马克思主义者，他呢在法国呢，他们2个人就说过，他说为了拯救文明，最要斗争的是这个相信，应该向这个进步做斗争。他所以呢，这个当时这种谬论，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很难想象。就是说，互相争斗、争取生存空间的这种情况，我们看到的话，有些人甚至主张要鼓吹负增长和这个绿色能源，然后来达到去创建新的这个资源。所以呢，是打着进步的名义，那么要给人类一个创造的这个能力。所以呢，Jaurès就开始和这种理论做斗争。他呢写了一个博士论文，叫《论敏感世界的现实》。那么他呢是要谴责2种情况。第一个呢是
实证主义和唯物主义，另外一个呢是唯心主义。实际上，这两种倾向都是最危险的。所以 Rojas 的目的呢是要证明一种特点，就是说进步呢它不是一个唯心的东西，而是有科学的根据的。因为这个进步是人类和自然的一种本质。也就是在生存者和思想者之间，在唯心和唯物之间有一种联系。他呢，人总可以创造一种更高的存在形式。所以对Rojas 来说呢，对所有的生存人来说呢，无论是在哪一个宇宙，就是说总会面临一个无限的问题。那么世界所面临的这个运动的总和，它就是一种正在运动中的无限性。这个跟数学没关。那么这个就是说，不是用资源来确定预算，而是呢，应该用事业的无限性，来确定你的这个相应的资源的无限。这句话的话，听了的话，华盛顿和布鲁塞尔的那些金融家，他们肯定不愿意听。而且的话，这和Rojas的斗争是完全符合的，因为对Rojas来讲的话，每一个人都有这个增长的权利，他都可以要求人类为他这个做出贡献。他呢，和这个资本主义和金融高利贷，来进行斗争。他认为呢，应该建立这个国家的银行来发行货币，来这个提供公共融资。这个在这个戴高乐时期正是这样做的，而且辉煌30年也这样做的。我们呢来看看一下这个 Rojas 当时博士论文，因为当时引起很多的争论，特别是在法国。但是呢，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论文。这个在第3章的开始，它呢就层层的分解了各个这个分子，直到这个无限小的这个原子。它最后得出结论呢，他说呢，科学本身，它呢需要一个物质的运动，研究物质的运动，它让我们看到了一个和物质毫无可言的、毫无相关的现实。它呢只在思想当中存在，所以呢，他把自己的这个探索和但丁相比，他呢认为的话，他就看到呢，找到了北斗星。他呢就这样讲，他说我们在科学的指引下，我们呢越来越的深，在深入到物质的最深层，在这个深渊当中的话，我们都觉得他不知道怎么到哪去了。但是的话，我们看到了这个运动的不断的这个层叠。但是呢，在这深渊的尽头，我们又看到了北斗星，也就是看到了思想，看到了观念。那我现在再绕个圈来提一下这个物理学家Planck， 他发现了量子。在30年代的时候呢，当时的功利主义和唯物主义盛行，特别是在德国，而且呢之后也有发生了这个大家都知道的事情。这个 Max Planck 他是这么说的：作为一个物理学家，这个我献身科学，我肯定谁都不能够认为我是一个狂热分子。所以呢，我认为呢，关于对原子的研究呢，我认为呢，这个物质本身并不存在，每一个物质呢都是因为力量由运动这个形成的，因为这些运动让这些原子在运动，然后让它们形成一个结构。那么既然没有智慧的质量，没有外部的力量，所以的话，我们呢在每一个力量后边呢，都应该给予一种精神的力量，给它一个意识的科学。如果我们好好想一下的话，我们周围充满了矛盾。那么 Rojas 呢，他呢和 Lafargue 进行争论，他这个争论的名字叫历史观中的唯物论和唯心论。
他是这么说的：我们的大脑怎么能够产生新的设想？这个科学突破，因为我们的思想呢，只是在物质的这个机械齿轮当中，就是通过不断的这个化学演变。而且 Jaurès 他还这么说过：如果这时候在说话，正是因为呢，我的脑子里头这个我的思想呢是由以前的思想所启发的，而且的话，我是要追求这个未来的一个目标。所以呢，我现在的思想它是由过去的思想所确定的，但是同时呢，它也导致了未来的思想。实际上，在历史也是这样。你在解释，你用经济的演变来解释历史的现象，你也可以把它解释为呢是由于人的这个担忧和这个以前的这个存在的这个造成的。因为人类呢，它原来就有一个公正和法治的这个观念，这个呢也推动人类的文明走向一个更高的层次。女士们、先生们，这个观念并不是社会的约定，它并不是大脑的纯粹的发明或者人类社会的发明，它们呢也不是脱离现实世界的什么东西，它们是一种自然的东西。因为这个宇宙为了它自己的需求，为了能够继续创造这个世界，所以它呢在人们的精神当中生成了它。那么是什么观念导致了这个金砖五国这个概念和新丝绸之路？那么这个观念正是进步，它可以超越这个已知的边界。那么怎么来保证它的这个进步？也就是说，要有创造性，要有人类的发现精神。宇宙需要人们的思想才能够继续创造，而且我们也绝对需要这个把Jaurès的战斗进行到底，使他赢得胜利。所以呢，否则人类就会毁灭，世界也会随之毁灭。谢谢。